车子又出问题了，哗啦哗啦在响。凌晨2点半了，104国道，白鹤。出发，前往湖州市，全程249公里，大约需要3小时19分。250米处，路左侧有限速60拍照。继续行驶1.2公里。500米后靠右行驶。沿街152长台高速，行驶102公里，中途不出主路。102公里到达长台高速的古珠枢纽，然后我们转 G92杭州湾环线南线往杭州方向，接着过下沙大桥，走杭州绕城，然后转长生，从长生的青山下高速，走104国道到达湖州。进入连续区间测速路段，全长16公里，限速70。东方已经露出了鱼肚白，新的一天又开始了。1.1公里后，向右前方进入匝道。前方700米到达区间测速终点，平均车速71，限速100。继续行驶7.5公里。向右前方进入匝道。
车子又出问题了，哗啦哗啦在响。请沿 G25长深高速继续行驶26公里。6点钟到了青山服务区，休息20分钟再走。哎呦，这个位置。哦，这个螺丝松啊，掉了一个螺丝了，哈哈哈。哎，运气还不错，螺帽还没掉，装上去了，有空再把它加固一下。打个开水，上个厕所。6点半了，耶，怎么还响着呢？赶紧走了，它这个地方好像还是个小禁区啊。尽量在7点钟之前进去。收费站后，立即靠左行驶。前方靠左行驶。317。靠左行驶。先生好，谢谢。行驶证。对，行驶证。是的，你车子停前面，然后到这里，导员先锋卡这里签个承诺书。哦，好。签个承诺书就可以走了。好好好好。签个承诺书就走了。哎，有这个无锡行程啊，就变成高风险车辆了。
特有形式。每一个我啊，擦亮黑暗的一回特有形式。平凡的我们，聚成一情之下修。积雪行驶2.8公里。不管身后在湖州看见美丽中国。祝你踏过千重浪，能从容面对不彷徨。当疫情散去的时候，一起看最美的风光。也祝你不忘少年样，也无惧未来路茫茫。我们啊，像种子一样，一生相养。积雪行驶1.1公每一里。个你呀，迎难而上不惧怕。每一个我啊，擦亮黑暗等你回家。平凡的我们，聚成一情之下，熊熊之火。不管身后有多少未知变化，祝你踏过千重浪，能从容面对不彷徨。当疫情散去的时候，一起看最美的风光。7.05啊，车子挺好的。怠速一低，声音就来了，检查一下。哦，还是这个，把螺丝拧紧。哎呀，好了。这也少了个螺丝而已。哦，我靠，这里的一个东西也少掉了，掉了。这里一个支架呀，补一下方向机油。缺的蛮多的，这一桶没多少了，剩下一点点了。机油也缺了。耶！放下来了。